踏入庙门，一支香，一声愿。你这无问富贵，只论是非。天地之间，善恶有平。面对神灵，袂当走闪。伊袂笑，袂受气。为人讲一双目睭，照见人间正邪巧德，看透世间公道，看透人间心术，黑白分明是伊的步骤，驱魂七恶是伊的法令。这不是传说，是制度。24时拢有因的职责，一笔一画，见人安怎做，天安怎看。有人来求平安，有人来讨公道，有冤有情有信念。每一条，每一听，正气凛凛，不容侵犯。威灵在上，不动如山。正气之所在，成风之所在。